今天我给大家看看我来不及做的素材吧。我们国家的教育跟欧美的教育差别最大的是我们没有教堂。欧美的教育啊，就是说学校教你逻辑学或者教你怎么思考，但是道德教育这一块它基本上不用管，它这一块是交给教堂的。那可真是万幸我们没有教堂啊。看看这个新闻，儿童均为当年教会通过强制手段分离骨肉后被迫留下的。真的，就你那张脸是真的抗揍啊！倾向文明的会选择站在以色列这一边，会表现出对伊朗人民的同情；而那些脑子被洗得一干二净的那些蠢货，他们会选择站在伊朗这一边，选择去维护一个神棍政权。以色列难道不是宗教国家吗？它的宪法就明确规定，犹太教是国家宗教基础。麻烦你解释一下，蠢货，还说别人是蠢货呢。我不跟着你骂美国，评论区里那些留言骂美国的人，我想问一下，你去过美国吗？你交过个人所得税吗？作为一个我不了解你，也不耽误我骂你，你也不了解美国、日本、英国，也没耽误你舔他们。现在的一些央国企根本就不像公司，反而像朝廷。没有央国企，你都坐不上高铁，看不到卫星，水电气暖你可能都用不起，粮油米面你可能都吃不起。梅花香是因为它本身就很香，和它经没经历过苦寒没有关系。丑小鸭之所以可以变成白天鹅，是因为它就是从天鹅蛋里孵出。那梅花香自苦寒来，苦寒是外部环境条件。把你放到大山里面去养，你就知道丑小鸭到底能不能变成白天鹅了。你这是忽略环境后天努力的宿命论，这种破稿子别念了，降智。正常的驴绝不会因为自己拉的磨上镶满了黄金和珠宝而感到骄傲和自豪，而有些驴不但因此感到骄傲，他们还会看不起别的那些磨上没有装黄金珠宝的驴。我觉得只有一种驴才会这样，那就是蠢驴。我发现你们这类人真的特别喜欢把自己和牲口做类比，然后还得意洋洋，仿佛发现了什么金句良言似的，都不够丢人的。核武器不用技能自己也搞成了，搞这个太空站不让跟我们合作，我们自己也搞成太空站了，那不都成了吗？作为非商业的技术，你可以这样干；商业性的技术你这样做不了。非商业的技术它不考虑成本，不考虑代价，不考虑价格。反正啊，你们是总有说的，用屁股思考，屁股坐那边就决定你说什么话是吧？专家。刚看到一个视频，一群伊朗女学生摘下头巾，尽情地欢呼。她们摘下头巾的那一刻，脱去的不只是一块布料，而是挣脱了枷锁。欢呼声是青春对自由。世界警察可能都没你这么忙，咸吃萝卜淡操心。地球要是没你这颗螺丝钉，都得散架了，是吧？一天到晚谁家的事儿你都管，文明自由，你长了那个文明的脑子了吗你？你见过哪种动物每天都要换出10几个小时觅食？我看过动物世界很多遍，发现没有一个要这样活着，除了你。就这种破视频，真的点赞都特别高。你见过哪个动物要房子、要车、要娶媳妇儿、要好看的衣服、要好吃的食物？你喜欢动物那样的生活，你就去啊，很多地方都可以实现。非洲那边到现在都有很多的原始部落，后面还有很多这类破视频。发达不发达呢？这个不是经济总量决定的。按经济总量说，我们仅次于美国，我们世界第2位了，我们好像很了不起了。但是呢，按人均 GDP， 我们现在你怎么看待中国的酒桌文化？酒桌文化啊，酒桌文化就是奴才文化吧？这个再过几年应该就是。特斯拉上周单周销量13800台，它的 AI 高级副总裁发推说 FSD 天下无敌，到现在竟然没有一个人敢站出来质疑。最近在网上爆火的4个神逻辑，神逻辑1，一边大喊遥遥领先，一边大喊被人卡脖子。我看啊，有些人就是蠢，闲着没事儿总说人家美国人、欧洲人工资高，人家敢罢工你敢吗？还老说人家福利好、制度好，不用加班，每周的工作时长能从35个小时争取到30个小时。对呀，你都说了那是人家争取来的，你们平时连站出来放个屁都不敢，没事的时候呢事不关己高挂起的态度。我觉得你们那一群人啊，能吃饱饭就不错了，还他妈要什么自行车呀？嘲笑英国，你根本不够格。英国中产阶级的平均收入差不多是你的10倍。英语稳坐世界第1语言的宝座，英镑也是全球最值钱的货币之一。牛津、剑桥这些顶尖学府，向来是富家子弟的首选。英国曾经号称日不落帝国，这还只是一小部分，我都删了好多了。就这帮玩意儿，每当有大事发生，他们就跟那雨后的狗尿苔一样，蹭全冒出来了，然后消停几天再冒出来，循环往复，无休无止啊。还有啊，就是那些通稿，一个人念流量高，怎么个个念个个都高啊？这平台不是有什么查重机制啥的吗？就这么喜欢通稿吗？哎呀，所以评论区问我在哪儿看到这么多知识，有的是我自己刷到的，这里面有很大一部分是网友艾特我的。我真的是创作无瓶颈，做不完，根本做不完。关注老谢，支持一下老谢的初创，您的支持就是我的最大动力，感谢支持，谢谢大家。哎呀，今天有点累。